哥哥，你又过来了，你是来陪我一起看夕阳的吗？嗯，好吧，我在这里陪你看一会。大哥哥，你真好，不知道为什么，我看你总有一种很熟悉的感觉。我只记得我从很远很远的地方来，可是原来发生什么事情都不记得了，唯一记得就是我很喜欢看海。这个失忆的小女孩，为何我看着她，也有种很熟悉的感觉？大哥哥，谢谢你陪我看海，我把这个给你吧，看它是我最珍贵的东西，可还是希望送给你。青色香囊。持有月海之术的人们呢，要探知关于地脉的传说吗？过来吧。为什么他一定要找戳？他背后背的是剑，是不是？一定要找戳。样子真的很挫，很远神剑，然后打完之后直接回来，然后那条路就不见了。都很简单啊，灭绝破天剑，哦，这也是第三场神树之猎人，然后剩下新种，好，最后一个赤焰之河的人们，可以打败我四个分身，你们真的很有恒心。但是你们还需要再次打败我，因为这是我与叶海洋两之间的约定。你这么弱，拜托，闭着眼睛都可以打败你。准备要去华清宫殿最后决战了，然后现在是在解青玉复活的支线。你们竟然完成了不可能的事情，预言终于实现了吗？啊，就这样，神君，明远神君。明远神君已经不在，只是空中似乎回荡着悠远的声音。你看，那是什么？滴水刻印晶石，好熟悉的感觉。空中回响起女性温柔的声音。月与海，本在一处，海是地面，月是仙女。追月的青龙，本非山峰，青是流水，龙是勇士。仙与勇士的感情坚贞无比，可是凡人与仙人的无法在一起，于是火和圣灵把他们相隔。龙要越过天地的界限，穿越火与海，或去寻找月，经过999道天障，最后他做到了。但是天地发怒，火焰遮盖了天空，河水淹没了神州，于是月和龙被众人锁住，流放到天涯的尽头。两人约定，母夜飞到月的故乡，离开这龙不像他们的世界。那一晚，月飞上了天空，但是龙却被抓到了，被人把脚绑在地上，只能让晴朗的夜晚得以相见。两人远远相望，夜夜哭泣，于是夜的眼泪化成了海，而龙的眼泪化成了泉，海水不停地上涨，地面都被覆盖。人们都无处所生存，作为十字圣女的我，用十字号的力量
让他们永远停留在滴水刻印之中。于是他们的时间静止的那一刻，永远只能在刻印中凝望，却无法遇见对方。不能相见的怨念在他们心中积累，但是终究有一天他们会被时间所抚平。时间不能等待我，千年之中我只记得在时空之中留言，为的就是等到他们怨念消失的那一天。那一天我就可以把滴水刻印释放，而他们就可以脱离出时间之流而永恒。所以你就立下了明远神君守护着滴水刻印，是这样的吗？嗯，正是这样。为了不让任何人破坏滴水刻印，我用全部的心力来构建它。你们所见的明远神君就是滴水刻印本身，怪不得我们打得这么吃力。哎，有吗？有打得很吃力吗？我当年在四片地脉都留下宝器，不再拥有怨念时常会被有缘人得到。你们帮我了解我的心愿，我非常感谢你们。现今我也可以在时间之流中飘散了。你们手中的刻印之石凝聚我全部的实操之力，具有操控时间的力量，就把它送给你们吧。但是如何开启刻印之石，只有依靠你们自己了。对了，问你一个问题可以吗？你问吧。这个故事你有没有告诉你的女儿？有的。空气中的声音已经消失了。清月忘记了，但是还有告诉他女儿，所以月海娘娘应该不是清月的母亲吧？应该不是吧？应该是好几代前吧。这块刻印金石真的好漂亮啊，比起奇迹门的金石更多了几分圣洁。印大哥，你为什么又哭了，而且这么伤心？我想起了清月，没什么，我们走吧。好，我们完成了清月复活其中一个任务了。远处传来悦耳的笛声，笛声从他传来的。问世间情为何物，只叫人生死相许。烟花的美丽往往只是一瞬间，不要去奢望过多不应属于自己的东西。珍惜你已经拥有的一切，勇往直前吧。要相信一切都是最好的安排。送我一件衣服和手套，希望你能找到自己该去的方向。老婆的衣服，兄弟手套。就在你低头看东西的时候，一阵风吹了过来，仙人不见了。好、啊，我都看错啊，老婆的衣服，老婆是月奴吗？哎、欸，等一下，那个可以装备吗？也、欸、可以耶。哇，最贴心的衣服，猛哎、欸，他竟然放最下面。那你给莲心穿呢、啊？兄弟手套，太猛了，最有力的手套。神官手环，好。你们能复活张青玉，真是让人感动。能坚持走到这里的人真的不多，要永远珍惜身边拥有的一切，自信坚强地面对人生的每一天吧。爱之魔药
力量永久加200。哦，好，我们现在去月海的港口，这个算是支线。好，终于打完了。感谢你做出这些努力，你实在太棒了！恭喜你全部完成所有的挑战。生锈铁剑，哈哈哈！原来最强的武器就是这把生锈铁剑。辛苦了，我们要再见面了。这也是时空流逝的最深处，因为坚强意志的人才会来到这里。你到底是谁？虽然你和青玉的容貌很像，但我听得出来，你们不是同一个人。青玉，我好像听过这个名字。啊，我记起来了，原来你是……我明白了，这枚时空刻印给你，你要小心的保存，切记放在身上，一刻也不能离开。哇，生锈铁剑最强了，怎么可能是我害的呢？